们接着啊，要讲的是 Kirchhoff 的这个两个定理。那 Kirchhoff 的两个定理呢，其实是关系到两个能量守恒的定理。那不能讲能量守恒，两个守恒定理。一个呢 ，Kirchhoff 的电压定理。那电压定理的话，是关系到能量守恒的定理。那等一下我们会讲 Kirchhoff 的 current law。那 current law 的话呢，对应的是我们的电荷的守恒定理。那这是两个物理上面非常重要的守恒定理啊，一个是关系到能量的守恒的定理 ，OK。然后一个是电荷的守恒定理。好，那基本上面的话，我们先从这个Kirchhoff 的 voltage law 来看待我们这整个问题好了。那基本上面，在我们之前在讲电场的时候，到目前为止，我们都还没有讲到动电场。OK， 都是 static electric field。那对这个静电场来讲的话呢，它是一个保守立场。这是我们在之前已经知道的，因为我们说在对一个整个回路，这个如果是一个封闭的回路转一圈的话，那我们它是等于零的。好，那对，如果我们把一个欧姆的 material那我们说 J 呢是等于 H 乘一带进来的话，我们就看到了这个关系一的部分就变成 sigma J dot dl 是等于的。OK， 那这个关系是告诉我们一个有趣的事情，就是说我们这个电流啊，这个 current 它不会啊，就说这个电流它不会保持同一个方向，因为它转一圈回来以后它要等一等 OK。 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换句话说，它会有正有负的，然后转一圈回来才会是等于零的。所以你现在看到了这个结果以后的话，那换句话说，我们知道的是在这里面告诉我们的
如果我们把这个关系式乘上 Q， 这个 Q1 就是等于什么 force， 对不对？那 force dot dl 就是什么功啊，对不对？那这个意思就是代表你转一圈回来，你的 current 或者 charge 转一圈回来，它所做的功是等于多少？零啊。 OK， 这是保守立场的概念啊。好，这是保守立场的概念。那换句话讲，在这个回路当中啊，你如果一个回路，在这个回路当中，你 total 的所做的功是等于零的。那我们常常会说，一个回路回来以后，它 energy 是会消耗掉的。如果假设一个回路回来 energy 会消耗掉的话，那它所消耗掉的能量绝对不会是保守立场所对它的影响的，而是什么？非保守立场。OK， 那这个非保守立场对它来讲的话，有可能是什么？就像我们说非保守立场的话，有可能是电能所引起的，那就是我们的电池的部分，就是把我们的化学能转变成电能，那它是一个非保守立场。然后发电机，那发电机呢也是一个非保守立场。那它是从什么？它从机械能然后转变成什么？转变成电能。然后如果你是 thermocouple 的话，你们在实验上面可能是有一个热电偶，那这热电偶的话呢，就是从热能，那它转变成电能的部分，等等等等的能量非常多种，都是有可能的。然后有光的啊，从光转变成电能的部分，这些能量它都是可以去驱动啊，驱动我们这个 charge 啊，它的能量改变的部分。那我们现在我们就以一个很简单的方式来看待，我们说用这个电池的部分。那电池的部分的话，你看到我们说我们一个电池，你有一个正极，有一个负极。OK， 那基本上面理论上正极上面 charge 就是正的，然后负极上面 charge 是负的。那我们说这边外面的电路一接，那你都知道，好，电流是这样流，哒哒哒哒哒哒流过来以后，那电荷呢再从负极跑到正极来， OK， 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作用？然后就，但是在这个作用里面的话，你看到的一个有趣的现象，我们如果说只有从这边是正电荷，这边是负电荷的话，理论上面电场的方向就是正的到负的。 OK， 那你要让这个电池从这个电荷从这边流过
电流，然后再到负极，然后再从负极到正极，这个电场，我姑且用其他颜色来表示。绝对不是我们所谓的保守立场，因为在这里我们看到的 charge 从这边跑过来，这个电场是这个方向，这是保守立场。那这个呢，这个场是非保守立场。非保守立场呢，从把电荷从负极把它提升到正极来，那这个非保守立场就是我们在这边讲的，也就是我们的化学能。转变成电能的部分，那它是怎么作用呢？我说这个是非保守立场，好，你现在你看到我说先把它用断路的时候 open， 好，如果 open circuit 的时候，那你现在你看到你 open circuit 这个没有啦，换句话说，在这里面作用在电荷上的 total force 是不是要等于零？对不对？如果是断路，那你现在你看到的是什么？你现在看到的是当断路的时候，这个场就没有了，唯一只有这个场存在而已。那这个场呢，我们就把它，这是一，这是二好了。我们说这个场呢 ,EI dot DL 从二积到一，这个我们把它定义是 issue。 OK?但是你现在你看到啊，如果我的 charge 啊在这里，因为你是有 EI 啊， EI 的话这个是非保守立场，庆贺就会往这边集中了，那就对了。换句话说，即使是断路的时候，你应该还会有一个这个场跟它平衡的，那这个场的大小跟它是大小相等，方向相反，才会让它 summation F 是等于零啊。所以这个值实际上是负的 E dot DL， 这是从二积到一，这有没有问题？ OK。所以你现在你看到了，我们说我们平常把这一个的值大小就叫做感应电动式，它是 EMF， 它实际上啊它是一个 energy 的，它不是 force 的概念，因为电场 dot DS DL乘上 Q 的话就是 energy 的部分，那它是感应电动式，我们简写为 EMF。 那 EMF 所对应的意思是什么？ EMF 所对应的意思就是我要去测量 OK 一个非保守立场
它的强度是多少？这个是 EMF 的定义。OK， 换句话说 ，EMF 就是我要去测量非保守立场的强度。OK， 这是我们在 open circuit 的时候。那当我把它 close， 当我把它 close circuit 的部分的时候，那你现在你发现。那我们看到，我 close circuit 的时候呢，我已经知道 E dot DL， 整个 E dot DL，OK，、okay? 这边的 E 是这个方向。好，那你知道呢？从外界的部分是从一一直到二 outside。那它是 E dot DL， 然后呢，再加上从二到一，这是 inside， OK，E dot DL， 这整个我们知道这是一个保守立场，所以它要等于零。这应该都没问题吧？没有问题吧？啊？一到二，怎样？一到二就是外界的，就是电流这样流，场是这样子啊，对不对？那这是正极啊，这是负极啊，所以你的电场是不是？在里面是一，可是在外面不是这个外线路，就不是这样。电路就是沿着电流啊，流啊。你这是一个导线，然后你电流流过啦，对。所以在外面的场就是沿着你的导线，看你接怎么接，就是从一到二。OK， 但是在里面的话，你知道这是两个极板，正极板、负极板，那你就是电场的方向是这个方向。OK， 所以你现在你看到这一项，我们刚刚已经看到了，这一项实际上就是什么？就是我们的负 issue， 有没有问题？换句话说，你现在把上面这个关系式，你把它写一下，就变成是 issue 是从一到二 ，E dot DL outside 的 source。那一到二的部分，就是从这里哒哒哒哒哒哒到这边，实际上我也可以把它写成就是负的，这个是负号 v two 减 v one， 那换句话就是 v two， 哎 ，v one 减 v two。
个就是我们平常我们讲的什么，你的电动式就是等于两端的电位差，换句话说，其实它的定义为什么电动式就等于两端的电位差，就是因为你的这个关系式的这一项就是等于你的电动式的负值来的。 OK， 到这边有没有问题？这就是完全没有接任何的这个电阻的情况之下，那你可以看到的一个结果。好，那再来我们把电阻接上来，我们说我们把电阻接上来的时候，我们把这个就直接把它正负这个呢就直接把它写上来了。那我现在接了一个电阻 R 的部分，那我知道它里面 OK 非保守立场所给它的这个强度就是一熊的部分，会把它写上来。那当然这个就是一，这是一，这是二。好，那你现在说，我说我们说把这个电池的两端然后连接一个 resistor 一个电阻，那我们现在看到这它的 total 场，我说它的 total 场，那我们把它用欧姆定律的观点，那我们可以看到J 是跟E有关系的，那这个E呢是E加上 EI 的部分。那你已经知道你已经知道说总共的场 OK， 我们把这没有外界 source 的部分的话，当然是这个外面的连拿掉的时候，这一项当然是等于零，这个也是等于零的部分。那基本上面的话，我们的 issue， 那你现在你看到 issue 的部分就变成是 J OK， 我们把欧姆定律放进来，我先把它放，把它拿过来好了。我说 ，Eshon 的部分是等于这个，把它放进来，一加上 EI，OK， 这是 J，
J.DL OK 那这项其中这个部分你已经知道它是一个保守立场它等零所以基本上面 issue 是等于 issue 是等于 sigma 1.ei.dl 基本上啊、我看啊、哦、我应该把 sigma 拿掉就是我们刚刚所写的这个关系这一个部分这个部分后面的积分就是我们的所以你现在你看到了我把上面跟下面比较一下的话我就发现我可以把它写成J sigma dot dl 这是 issue 的部分这样有没有问题这里到这边是两个关系式来的第一个关系式就是 E dot dl 是等于零第二个关系式EI.DL 是等于 issue OK 好那 EI 的部分是你一到二的部分整个回路那你外面的部分没有 EI 里面的部分才有 EI 从二到一的部分有 EI 但是我们把它整个回路放进来的时候外面的部分的 EI 是等于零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了它 current density 里面是没有 current 的外面才有 current current density 除以 sigma dot dl 是等于是 issue 的部分那这个跟我们的欧姆定律怎么把它放在一起呢我们再把它进一步的写 J 欧姆定律已经告诉我们了 J 是 I 乘上 surface 然后 sigma dot DL 其实 J 跟 DL 如果是在线形的导线里面它是平行的 OK 所以我们直接把它的向量的部分拿掉乘上 DL 部分那你会发现这一项啊这一项的大小OK 我们就变成是我们把 I、OK I 把它提到外面来好了这样会比较快一点我把 I 提到外面来 I 提到外面来的时候我们看到 S sigma DL 这个就是我们的 R 我们的平讲的这个 resistant 的 R 所以你现在你看到了 issue 的部分就是等于 I 乘上 R 换句话说如果你更进一步的去看待这件事情的时候换句话讲说原来这外面的部分这是整个回路这是整个回路整个回路的能量的损耗到里面的话由于我的电动式把它的能量补充上来了然后再来整个回路的结果所以 issue 就是你的能量增加的部分就是等于你能量外界能量损耗的部分是我们平常我们在讲的 issue 是等于 IR 就是这样来的 OK 为什么 J 会等于 IS 哪一个地方
这边吗？对，对。哎，等一下。哦，对不起，我 S 应该在底下。S 应该在底下。嘿，好 ，J 是等于单位面积的电流 ，OK。所以你看到了，这是我们在看 ，H 是等于 IR 的部分。那我们可能不是只有一个电阻而已。如果你不是一个电阻的情况之下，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你这个一熊啊，我可能外面有非常多个电阻，R1、R2、RI， 然后这是一熊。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哦，不管你有多少个电阻，你这个整个的 issue 是整个回路的结果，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回路。好，那这个回路呢是一个 close loop， 所以对这个回路呢，整个回路里面你的能量的损耗 ，OK， 你的能量的损耗。I 乘上 R， 那你把它加起来，那就是你总共的一雄值。那在这个条这个例子里面的话 ，I 是 constant 的。那也有可能是什么？我说 I 也许不是 constant， 譬如说是这种情况。那我对这个回路来讲，经过这个电阻的 I 跟这个电阻的 I 就不同了，但是它还是一个回路，它一样的，它要 RI， 它要是等于这个 issue。 OK， 那有同学也许会问说，假设我现在我的提升能量的工具不是只有单一个电池，那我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反正你把你这个非进电厂的部分 dot DL 都是我们所谓的 issue 的值，所以你可以是把非常多个 issue 放在一起，譬如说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好了， OK，那也就是 issue one issue two， 啊 ，R 这边 R one R two R three 好了。那对这个整个回路来讲，它还是一个 close loop， OK。所以在这个 close loop 里面，我会要把所有的 issue I 把它算起来。然后我要把所有让它损耗能量的这个部分 RI 把它算起来 ，OK。所以你的 general form 你就很容易的知道了。我说在一个 close loop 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所有的电动式的 sum 就等于所有的这个外界的电阻所消耗掉的一个能量的结果。OK， 那这个消耗掉的能量跟感应电动式唯一要注意的是这个 issue 的部分。我们现在我们看到了，刚刚我们举的例子里面，我说这个正负，然后我的 issue 是因为我这边的
电池把它提升上来，就变成这从负极到正极，你能量提升的。OK， 那我们现在我们看到，所以你在这个整个回路里面，你的感应电动式，这是从正出发，然后到这边呢，如果是负，应该来讲是负到正才是能量提升。那如果你现在是正到负，那你就变成是一雄 one 就要减一雄 two。OK， 换句话说，同样的情况，你从负极到正极是让你能量提升的，那你从正极到负极其实是什么？能量损耗掉的。所以在这边，以这个例子，你这边就变成一雄 one 减一雄 two， 这是要注意的。好，你的感应电动式的符号你必须要注意，所以这个我们就叫做 Kirchhoff 定理。它实际上简单的讲，它就是一个 conservation of energy 的定理。这就是能量守恒的一个定理的部分。 OK， 那注意的，你整个关系一定要是在一个 close loop 上面，你才会符合这个关系。好，这是 Kirchhoff 定理，到这边有没有问题？ OK， 那基本上面会有同学会问说，为什么他到这个地方他能量会有损耗掉，电子在电阻的地方为什么他会有能量的损耗。我们 简单的讲，你这个电阻啊，不管任何的物质导线的地方，因为我们的电这个导体的部分，尤其是铜啊等等，已经刚刚讲 conductivity 是最高的，所以你把它几乎是当成它不损耗能量的地方。但是在这个电阻的位置的部分，每一个你当电阻的东西，你都是有一个，它都有一个晶格。那这个晶格呢，就好像 atom 这个晶格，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晶格是 silicon 或 germanium， 好，它是 diamond structure， 就是我们平常说这个钻石结构，就是这个结构。OK， 那这个结构的话呢，不是金属，不是金属常常有的结构，金属常常有的结构是 FCC 跟 VCC。那 FCC 跟 VCC， 因为我手上并没有直接的东西，你们现在看，现在我手上的这个，只要看那个灰色的，灰色的部分的话，你把蓝色的把那个红色的当成你没看到，那你如果是对，好，这样会比较快一点。那如果你只看灰色的部分的话，这个就是一个 simple cubic， 很简单的立方晶系。OK， 那如果呢，你把简单的立方晶系，再把这个蓝色的当成它是跟灰色的一样颜色 ，OK， 就是 simple cubic 里面在中间加一颗。就是体星立方晶系。好，那如果面星立方晶系就是这个地方再加一颗，每一个面上面都是加一颗，就是面星立方晶系。那现在这个呢，现在这个这边有这个是好，
这个就是什么？平常我们在讲 NaCl， 这是 NaCl， OK， 哎，双面心的部分，那你 Na 在这边，接下来 NaCl， 但是这边如果是双面心，这边还会有一颗是 Cl 的部分，就是灰色的， OK， 在这里没有了。那这个 structure 是比较复杂的 structure。是那个超导结构的一个 structure， 好，其中的一个 structure。那同样的情况，我刚刚在跟你们讲这个 diamond structure 的部分，也是你把红色的部分当成是跟灰色的同样的颜色，你才是 diamond structure。它基本上呢，最主要的结构是什么？你可以看到，它是这样子。这样子就是什么？这是你的脚，这是两只。这是你的两只脚，然后这是你的两只手。没有问题。那在这个 structure 里面的话，它基本上面它是已经是两种不同的结构组成 diamond structure。好，那你就变成是，我在这个里面，我在一个 cubic 里面，就是切成一半，这个 cubic 里面有四颗是属于它这个 structure 里面的，它是一种结构，一种元素。另外这个边边，这个就是一个面心啊，你把红色的不要看，就是面心，这是面心，这是面心，这是面心，中间就是面心。这是另外一种元素，所以 diamond structure 其实是就是两个面心地方，然后它 shift 了一个一个这个轴，沿着这个对称轴 shift 了一下， OK， 那它就是两个不同的元素组成的 diamond structure。 那为什么我会把这个拿过来给它？不管你什么样的金属，不管金属或半导体，我们都可以看到，你这个东西就是看到，好像看到你的原子核，就是你的原子。原子跟什么？原子跟 valence electron。我们刚刚不是在那个，就是这个是 valence 价带吗？那这个是导带啊。Okay， 在这上面的 electron 叫做 conduction electron， 传导的 electron。 那架带的 electron 是几乎不动的，所以你就把它当成是它是你的原子核，再加上架电子，通通在这个地方，架带的电子通通在这个地方。那 conduction electron 呢，它就是游走在这个周围的。那康代星以雷闯游走在它周围，因为它好像 nearly free 以雷闯，几乎是自由的电荷这样子，所以它才能够在这个 material 里面，然后去传导。它传导的话呢，它不是说这个电子从这里传导到这里，它就不噗这样传过去，不是，因为它是什么？它是在这边 drive velocity， 对不对？因为有电场，你就 drive velocity。那你 drive velocity 就像什么？就像那个什么喝醉酒的人 ，OK？ 但是喝醉酒的人又知道说我要回，
那我家就在那里哦，我就一路上喝醉酒，然后但是还是什么，还是在往那个地方走，懂意思吗？他还是有一个目的地，因为有电厂啊。那如果呢，没有加电厂的时候，他就什么？他走了半天以后，还是在原地走。OK， 所以叫做 drive velocity， 就是漂移速度，就是这样的意思。那你这样在走的时候呢，电子在这里走啊，虽然这个很空啊，它还是会跟它碰撞啊，好，还会跟这个 atom 碰撞啊，咚，撞来撞去，撞来撞去啊，这个就是电阻产生的原因。电子跟晶格碰撞，这个是电子产生的原因之一。OK， 另外一个电阻产生的原因是什么？这里面很多电子啊，很多自由电子 ，nearly free electron， 电子跟电子也会碰撞。这也是产生电阻的原因之一。那这两个东西是在固态物理里面你研究电阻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说我们这些 lattice 这些晶格啊，啊，它有温度的时候，它不是乖乖的这样子，像我们现在看到的哦，它就在这边。因为什么？有温度的话，它就会什么？它就会震动。这个就好像弹簧一样 ，OK？ 它震动，它有好几种形式，它可以这样子震，它可以这样子震，它可以这两边这样震，有很多种震动模式。那这个震动模式就是这些 lattice 在震动，就是我们物理上面所讲的 Bono。 生子 OK， 很有学问的样子，嗯，所以讲通了，就是你在讲研究你的晶格震荡，就是在研究你的 Bono。 所以这个东西以后你就变成 electron phono interaction， OK。 所以光研究 electron 跟 phono 的 interaction 就太多太多问题可以做。那 electron 跟 electron interaction 在特别低温的时候它就特别的重要，因为那时候什么，那时候温度很低的时候，这个 lattice 啊就不太动了，它就这一项就没有它那么重要了，然后它呢就显现出来它的重要性了。那平常的话是它跟它都存在，但是它比它重要，所以你只看到它的效应已经够了。 OK，这就是我们在讲电阻产生的原因。好，有没有问题？所以你们在这一块的部分，无论你以后是学物理，或者是学材料科学，或者是学，反正你是理工科有关系的，你就必须要懂。好，因为你是跟材料有关系的，你都会有没有问题？